修一切法，究竟从何修起呢？这先行布施，布施为四摄之首。这是佛教导我们修行从哪里修起？从布施修起。 啊，不是放下，舍，真干才行啊！啊，不是真干呢，这个里头的功德利益你得不到啊。因此，我们学佛。 成败的关键呢，的确是在与自己有缘的善知识。啊，我们常讲好老师，老师要跟自己有缘。啊，实在讲，事出世间法，离不开缘字。 缘太重要了。与自己有缘的善知识，你肯听他话了；没有缘的善知识，虽然讲同样的话，不听，不接受啊。啊，我自己学佛，缘就非常殊胜。 所以我没有走冤枉路啊！我接触佛法不到一个月，就认识张家大师，啊，跟他很投缘，啊，我非常尊重他，他也很爱护我，啊，很有缘呐。他说的话，那个时候对佛法根本不懂。 刚刚接触啊，什么都不知道啊。他讲的话我肯听，我肯照做，这很不容易啊。没搞清楚啊，就做啊。头一天跟他见面，我就向他老人家提出一个问题。我说我知道。 佛法很好，啊，非常难得。我说有没有很快的方法了，能叫我们一下子入进去？这我们很着急呀、啊，是吧？我这个问题提出来的时候，他不着急，他老人家入定了。 不过他那个定呢，不是眼睛闭着的，啊，不是眼观鼻，鼻观心，不是的，他眼睛看我，啊，一句话不说，坐在那个地方，看了半个钟头，入定了。他入定了，我也入定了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那个教学法高明啊，太高明了。 所以以后我们晓得，必须整个心定下来之后，然后那个话才有用处。否则的话，讲太多了没有用。啊，那个力量不够，这必须的时候要定到相当程度。啊，我们要聚精会神，等着他听。他老人家怎么说的？啊，那个时候还不懂什么叫开示，就是。 对佛法一窍不通，是不是？老人很慈悲，就是。啊，那么等到半个钟点呢，他才好不容易说了一个字，有。这一个字说出来之后呢，又没有了，这是又入定了。不过这次定的没有那么长，就是大概5分钟。
所以跟那个老人在一起啊，非常有味道。虽然一句话不说，像现在人讲磁场不一样啊，这跟他在一起的时候身心舒畅，真的是烦恼杂念都没有了啊，都被他的时候这个收拾住了啊，那个力量很强很强啊。那么过了五六分钟啊，讲了六个字啊，看得破放得下啊。他讲没有我这么快呀，他的字讲得很慢，这个字啊，一个字一个字很重啊，好像那个字吐出来千斤之力啊。那么这两句话我听了还明白意思哦，要看破要放下。其实我们理解的意思也是似是而非呀，不够精密，但是懂一点意思。我接着就向他老人家请教，从哪里下手呢？这大概又等了十几分钟，等到两个字。布施，所以第一次跟他老人家在全部的谈话就这么多，差不多一个半小时。我向他告辞，他老人家非常慈悲，送我到大门口。送到门口啊，拍拍我的肩膀，告诉我。我今天教你六个字，你好好的去做六年。那我就很老实，我就真的去照做啊，做六年呢。那做什么呢？布施啊，舍很难舍。那个时候我们的生活非常清苦，待遇很微薄啊，我自己的生活的确非常简单啊。我喜欢呢就是读书，所有的收入啊都买书了啊，所以我一年的收入那个书架上一看就都在上面啊，很喜欢书。人家要向我借书看，我不会借的。为什么呢？他把我的书搞脏了，搞坏了，我不肯借给人家的。好，这跟张家大师叫我布施了，这个心放宽一点了。书啊，人家来借的时候，我肯借给人家的。在过去时又大一点了，可以送给人家了。那么当然最初的我看过的可以送给人了，旧书可以送给人了，新的好的自己留的不能改改啊。过一个时候呢，你知道啊，自己用旧的新的送给人家，慢慢进步啊。布施了六年呢，就布施得干干净净的，什么都没有。我的书是不少啊，那是学佛也六年了嘛。台中李老师办了一个慈光图书馆啊，我知道，我把我所有的书啊都捐送给图书馆了啊。他在那个时候刚刚创办的时候，我捐去的书啊占他全馆五分之一，你就想我的藏书有多少，占他图书馆的五分之一，全部捐光了。这个到捐完了的时候啊，心很清净。有一些事情呢，将要发生的事情呢，预先就知道。清净心起作用。张家大师讲：“舍嘛，他真干，他不干不行啊，不干到不了这个境界啊。
许多事情啊都能够有预知。所以舍要紧啊，不舍不行啊，不舍是烦恼啊，你心里有了东西，有牵挂，有忧虑，有烦恼，通通把它舍得干干净净，那多自在，多痛快啊！不舍的人不知道啊，这个舒服痛快，你们想都想不到啊！一定要真正去做啊！所以从布施下手啊，张家大师教给我，我也就从这里做起。布施为四摄法之首，这个四摄的摄是摄受众生。佛摄受众生四个方法，第一个是布施，第二个是爱语，第三个是力行，第四个是同事。用这四种方法接引众生啊，摄受众生。我们今天说嘛，法缘殊胜。法缘从哪里来的？借缘啊。那不借缘，你的法缘怎么来呢？借缘用什么东西借缘呢？布施啊。这不布施还行吗？先要付出去啊！有不少法师啊，我们见面呢，常常问我：“你的法缘为什么那么好啊？可不可以教教我们？”我说可以啊。你是怎么做的？布施。你肯布施就行了，我没有到新加坡来，都送了几万册的经书到这儿来跟大家结缘了，人还没来的时候，书都来了，录音带也来了，录影带也来了，这不结缘怎么行呢？布施第一了。我们为了成就自己，成就大家，必须要晓得钱没用处，钱最害人呐，钱有毒啊，赶紧把它散出去吧，不要留在身上啊，散得干干净净，哎呀，就得大自在了，这世间人不晓得。第二呢，爱语。爱语出自于真诚心，真正爱护一切众生啊。所有一切语言都是帮助众生破迷开悟，都是帮助众生离苦得乐，真实爱护一切众生。佛在经典里面所有的言语都是爱语，第三个利行，利是利益，一切所作对于众生，对于社会，决定是有利益的，决定没有害处的，这众生才愿意接近你，才愿意听你的。第四个是同事，同事必得要化身大事啊，没有证得化身，同事这一条不能修啊，化身大事行，他的定功够了，
智慧也够了，啊，譬如那些大菩萨，他看你有缘，他也来度你。你喜欢打麻将，菩萨怎么样呢？天天陪你打麻将，啊，而且每一场必赢，他比你高明多了，你就向他请教啊，他就说修定修慧，你这个就高明了。他用这个方法来，他先给你同事，啊，你喜欢什么，他可以跟你一样，啊，这个就很欢喜了，很容易了。但是没有这个定力不行啊！没这个定力的时候，这些人喜欢五欲六尘，你跟他去了就被他渡跑掉了，那个麻烦就大了。所以定力不够啊，智慧不够啊，用前面三个啊，这个布施啊，爱欲力行啊，真正到功夫得力才可以用最后这个。这个同事，啊，所以这个是佛摄受一切众生，啊，四种啊方法，啊，布施是其中之一。